这台就是你6180乘以3米的，我们的6180导轨是660的，分行市场上导轨是600的哦。这块我们这边跨度更大，跨度越大更稳嘛，这个对吧？我们中多版的上表面是沾火的啊，大多数分贝买上表面是不沾火的。尾架是电动行走的尾架，带止退啊，这边看一下，尾架是带止退的，这边有止退槽。这个在星火啊611洞洞上面才有的配置，我们80上面就有啊。电动行走的尾架，尾架这边带齿条啊，这边。然后水箱是分体式的水箱，这样排泄很方便啊。主轴是电动自动换挡的，有人问电动自动换挡什么样的啊？这边就是一个电动的。然后带刹车，它换完档就自动松开啊，这块。然后再看一下我们主轴这边，主轴这边呢，我们是带流量传感的啊，这边流量传感这边检测的，这边有油没有油啊？这边一个传感器，没有油它就报警啊。这边是换挡的一道流程，